9月15日凌晨，林心如晒出了自己看郭富城台北演唱会的照片，配文写道：“一起回到对你爱不完的青春，大家的青春啊！”照片中，林心如戴大眼镜，直发垂肩，身穿白色 T 恤，颇有学生气。她也晒出与谢佳健、杨谨华、海玉芬、郑元畅的合影。据海玉芬、谢佳健在社交网站上透露，这次是林心如请大家看演唱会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